男生的主力，我们有一个过冬班或者是比较少数哈，也可以来协助进行学习。所以每个小朋友都一样，我们希望未来你们离开FLOMO学员，你们还是保持对英语学习的热忱。FLOMO sport is not only a chance of learning English, but also an academic training to us.富乐梦学员啊，还有我们富乐梦教育基金会，对于教育还有英语的推广这方面，真的是不遗余力。他可以推出他的推广，就是从有 wonderful skills， 从 iPhone 上面去做这件事。FLOMO enrich happy things, making a better world as a team. Love your family, love your friends.感谢创办人陈董事长还有夫人哦，那感谢两位在英语教育这个领域的一个推展的一个用心哦，他们也利用自身产业的一个研发创作的一个能力，用行动来关怀这个环保，推动一些普通的产品，来用行动守护小朋友的健康哦。